牛魔王仁义无双，侍奉他我心甘情愿，唯独辜负了大哥，他交给我的差事办砸了。为了那孽畜，老大王定是做了什么蠢事，这个秘密恐怕都在那扇门后面，那小小鬼车不在话下。老子是故意让他记仇。你是个顶好的猴头，他千万千万不要舍本逐末。
我还懂。贼汉子，我看你是耍糊涂了。夫人交代我俩守住，你管他丑不丑，闯进来的只管杀掉他。得了，靠你。我打不过，废物一个。All right.
师父知道让这孩子平安降生，却不知带雷我遭了多大磨难。师父的示下，我们怎能不从？况且师姐你已当他老人家的面饮了子母河的水。住口，这事莫要再提。大王明知我不得不饮，可从那之后脸都没露过，还多了个不归家的借口。师姐，那老牛定是见不得这些，他能给你腾出此洞，又派金睛兽把守，已是给足了师父情面。你千万要收紧嘴巴，若是再有他人晓得了此子来历，我们一家必有大难。师姐放心，师父已让我来紫座暗中协助，你且与那老牛好好将他抚养成人，待这娃长大，灵山的那些血债，他便是最好的人证。